我们是不是要搬家换新房子的呀？啊，没啊，谁说的？阿信姆还有叔叔公，住了豪川可以引到楼。引到楼。我，还有妈妈，还有爸爸，我们价钱可以引三栋楼。不是，叔叔说做完河山别叨唠叨唠。事情是这样的，虽然我跟耀成爸都是广东人，但平时都是用普通话交流，也就导致人家不饭吗？有碗盖吗？我听不懂。作为广东的宝宝，却不会讲粤语。香蕉。香蕉。香蕉。受了打击的幼虫决定要跟爸爸好好学习粤语。经过几天的努力，幼虫终于学会了一些完整的句子。于是，爸爸学习呀，爸爸学习呀。妈妈，为什么你有老公，我没有老公？家人们震惊我了。你那么想要老公干什么？你的老公会给你买很多好吃的。我也想要一个老公给我买好多好多好吃的。我没开。那你可以叫爸爸给你买呀。真的吗？爸爸买个机器人老公。不是没有，不是没有。我买个，就是个老公。烦死了！我的位置不是呢。穿鞋这么简单的事儿，还要我爸来？爸爸帮不了你，爸爸是说亲妈妈的。上班谁养你跟妹妹呀、啊？我拿爸爸的钱养你行不行？你爸他哪有钱？妈妈这里有。爸爸你下来，你下来。妈妈这里也有。那个马桶。你老催我结婚干嘛？我想吃你的喜糖啊。我不是跟你说了，我和妈妈结了婚才有的你和老二。那你嫁姐去呗，嫁姐去给我生个姐姐。实在不行的话，妈妈你来结。哦，顺便帮我换个爸爸。自己做自己吧。啊，去糖果样的。要坐里面一点，没搞到一点都。往里面走一点点。里面没搞到，让阿姨给你搞一下子啊。我这是自己不搞。自己没搞到，问题是。Later. OK。好了好了。乖子，好，可以了可以了。你自己做的非常棒，给你一个牛奶。你干啥呢？没干嘛，在给老二起名字。小宝，要不叫佳佳？哎呀，不行。是啥呀？佳佳都本来念得进。那就叫莎莎吧。哎呀，那更不行啊。又咋啦？老虎老虎，莎莎分不清楚。那你说应该叫什么？叫洛洛吧。为什么叫洛洛呀？多大方啊。都和老二的那些钱都能给姐姐花了。哎呦我的妈！
拍照喽。小胖上来，小胖上来，这样。哎，不不，你哎，这样，对对对对对，嗯，站这里，这样算。对了，再来，哎，来，好哎呦我的妈！就像是失去声音，我感觉不到呼吸。五减三等于几？等于八。那怎么还能越减越多呢？五根手指头减三根等于几？等于六。等于几？等于八。等于几？等于一。我的妈！让你平时好好学习，你不听，长大还怎么考清华？爸爸，我不考清华。不考清华考什么？妹妹考清华。不是不是，往前面骑起来，Happy birthday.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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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Happy birthday to you. Happy birthday. 对所有的烦恼说拜拜，对所有的快乐说嗨嗨。你保佑，在月光在照耀，你才想起。今天去上幼儿园的时候，幼成的状态不太好。我一直觉得他是个挺没心没肺的小孩，但后面我才发现，原来他不是没有想爸爸妈妈，他都是一个人偷偷躲在角落，默默地流泪。今天瞒着他偷偷来了录制现场，这家伙一看到我就是各种酝酿眼泪啊！我正琢磨该怎么安抚他，这时这个帅气的小卷毛哥哥走了过来。我喜欢颠倒，我走动的心才方便吧。爸爸擦面霜，错误示范。面对疾风吧，妈妈擦面霜，正确示范。嘿，是心动啊，糟糕，眼神躲不掉，对你莫名的心跳。当然是当姐姐啦，那我当姐姐了，然后以后得听我的。是啊，都听你的。那会收集老二的红包吗？红包干什么？小哥得听大哥呀。以后老二的零花钱我来替他保管。考清华，上北大，长大嫁成个姐姐花。我信你个鬼。陆晨，你在干什么呢？我在监督妹妹学习啊，她还有五千多天就要高考了。你还是操心一下你自己吧。我才不操心呢，妹妹考清华，我考第挂不就行了吗？哎呦我的妈！爸爸，我昨天对你说这事，你考虑的怎么样啊？啊？什么事呀？生二胎的事啊。这事啊，爸爸可做不了主，你得去问妈妈。啊？生孩子还要经过我妈同意啊？爸爸，你自己不能生一个吗？你自己不能生一个吗？爸爸，爸爸，你怎么了？爸爸，爱你无外人海的拥挤，爸爸。
气人。啊不会，啊不会。爸爸，你想不想要个老三呢？我也想啊，但这个得问妈妈，我说了不算。妈妈也真是的，生老的时候也不知道多生几个。一次还能生几个呀？那为啥隔壁家的老母猪，一家的老母猪，一生就能生一窝啊？生一窝啊！